这个小孩，这个小乖，咱们，这个小乖在玩高难度。小乖啊！小乖，你在做什么啊？做个老公，再一次。小乖，你在做什么？蜘蛛人。你在爬气球啊？怎么会咚咚咚？烂掉了。吴玉婷，我跟妈妈说了。我们要去 Seven 买小礼物啊。对。你要不要去？你会追到了，你看，去，你看。不行，你的战斗陀螺都弄坏掉了。好了，先收玩具了，要准备回家了。收玩具。够住了。爸爸家要收玩具。好，吴怡婷来收玩具了，我们要去 Seven 了。那个战斗陀螺收起来。都撞，你又把它撞坏掉了。你在做什么？妈妈不是跟你说没？等一下拿下去，垃圾桶丢掉了。因为你都不，没关系啊，你又不爱洗啊。那给老叔好了。那你要帮忙收，来，吴怡婷来把玩具收一收。有话说吗？没有，要去 Seven 买你的那个糖果。小乖，你再吵的话就要跟阿伯睡觉了。对。好，那你今天跟阿伯睡觉。没有。哦。